粮食已到，是好，起酒。是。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什么？ 杨儿，他不会来的，把酒拿回去吧。 多年的咒语是学错了吗？不能啊，不可能！我去，就是在，哇，我的小宝贝儿，让我看看你长什么样啊！ 酒香味儿啊！哎呀，跑来挺快，让你跑，锁住你！ 现在的捉妖人怎么都这么愚蠢啊！看到黑烟就想追。
我出去，快放我出去。你小点声，把他招回来就不好了。放我出来，放我出来。你别着急嘛。我怎么能不着急？我都憋了多少年了。好好好。不行，这样太不文明了。怎么搞的？才放我出来！我是女主角，主角光环过去几分钟了。你就不能好好说话吗？每次要把你呕出来啊，不比生孩子容易，很伤胃的。那好了，不跟你废话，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是999，我就是给吴家小姐陪嫁那台女儿红。吴家小姐终身未嫁，含恨而终。我真是不想讲这个故事，在过去的1000年里面，我已经听他说了19000多遍了。不过呢，我吸日月之精华，修炼千年，马上就可以实现了。你干嘛？都说了很伤胃的嘛。他叫谭丹谭，就是陈我的酒坛子，我们两个是一起升仙的。你说他们也真是的，也不搞个接引使者，那我们到底怎么升仙嘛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也是跟你一样第一次升仙，我只听说好像天空中会出现电闪雷鸣，然后远处会劈出一道金光，然后嗖一下就上去了。来了。哎，奇怪了，明明看到一道金光的，为什么没有人啊？我也不知道。Hello， 二位妖友 ，Good evening， 我是升仙管理局液体妖怪及附属物管理部的负责人，我叫郑铁柱，你们叫 Tony 就好了。升仙管理局 ，Tony， 买仙呐？升仙管理局，升仙的升，升仙的仙，明白了吗？听你这么一说，我瞬间明白了。是这样的，离升仙呢，你们只差一步之遥。现在不差了吧？不是这个意思，听我解释啊。999，你本是1000年前吴家埋下的一坛女儿红，由于吴家大小姐终身未嫁，所以她身上的怨气便聚集在了你的身上，而你想要成仙，就必须化解掉你身上的怨气才行。我怎么化解怨气啊？首先你要找到一个纯阳男，也就是20岁以上，阳年阳月阳日出生的四柱纯阳之男，并且在一年内与此人结婚。结婚？如果结不成怎么办？结不成，你们就要再修行千年，直到下一个纯阳男的出现。谁说结不成啊？重点是跟谁结。问得好。现在我就要向你们推荐这款飞天神器，这款飞天神器叫做神机，英文名字叫做仙凤，而我手上这部就是我们最新研发的仙凤石。我要这个东西干嘛吗？又问得好。它可以帮你找到你的结婚目标，并且锁定它的位置。最主要，你在人间出现任何问题的时候，用它联系我，我就会及时出现帮你们解决问题。哦，哦，那我们没问题了，走吧。再见。那我们就天上见。嗯。哇，你看上面那个红点，不会就是纯阳男所在的位置吧？
身体被别人发现就脏了。喂，你们是女校的吧？不就是高冷吗？有什么好看的？快走快走，快点！在这里用法术被人发现怎么办？不会有人发现的。什么人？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傻呀，快跑！停下！好强的妖气！你们男校从来就没赢过，还一次次挑战，比的什么呀你们？等着瞧。切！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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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喝点水，休息休息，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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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不咱们找高冷过来吧，这么打咱们输得太惨了。我还没开始发挥呢，我都打不过他们，他俩有用吗？真的不行了，队长，我必须下场。我妈还指望着我健健康康的从这个学校毕业呢。你爱叫叫，觉得他来了也没什么用。跟你说，你没这种意志力啊，多少年都翻不了身。队长，接下来就靠你了，我先走了。根据天机显示，就在这个附近啊。等一下，我们继续干嘛？要怎么结婚啊？对啊，要怎么结婚啊？你见多识广，你说吧。以前的人结婚要三媒六贞，然后就拜天地入洞房。什么意思啊？三媒的意思就是说，他找一个媒人，我们这儿也找一个媒人，然后找一个中间人，只要同意你们的婚事就可以了。六贞嘛，哎，咱们一步一步来吧。你就是我的媒人，他你就是中间人呀，让他再找个媒人不就行了？哎，也对。站住！哎呀，走走走走。哎呀，
我的亲哥，电话都给你打爆了，你还练琴呢？亲哥，哎，那是他弟弟，是不是可以做媒人？可以吧？这个点，你知道我在练琴的呀？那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练琴啊？这个纯阳男看起来好松啊。什么事？我们和隔壁的女校打篮球比赛，输的不要不要的，你快帮帮我们吧。和女校打比赛？不去。为什么呀？学校的尊严都在你手上。学校的尊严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不是，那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这么高冷啊？你舍得呀？你忍心啊？忍心，走吧，别耽误练琴。他弟弟也蛮急的。我想到了。那你们谁啊？你是女子学校的吧？不是不是，哥们，我们看你一脸烦恼，有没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？你们能帮什么忙啊？你说说看嘛，也许我们能帮上忙啊。会打篮球吗？会。打得好吗？好啊。什么时候会？你说说看，我可以怎么做？我们现在跟女子学校正打篮球比赛呢，输得特别惨。马不凡，你觉得这样还有意义吗？废话少说，进攻。哎，王哥。王哥，这是我新找来的外援，你叫那个叫什么来着？我叫谭谭谭。这一位是我的妹妹。你好，我叫马不凡，是仙台南校的篮球队队长、学生会会长、后勤部部长、美声系系草、作曲系之王、拍照小能手，什么都知道。你好。那。来吧，怎么来？等一下，那个这样，这又哪来的歪瓜裂枣呀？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还要做这些无谓的反抗。拿着球扔到筐里，对，就这么简单，这么简单，你可以的，我可以的。你不用这么惊讶，我投得很准吗？那是我们的篮筐，你得往对面投。对面？你只说把球投到筐里，你没说是哪一边啊？是你没说清楚啊！好好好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投对面嘛。显眼的，就是喜欢哗众取宠啊！每年不找虐不开心。这个元宝是傻子吧？请了什么外援呢？哎，连规则都不知道，真丢人！走走走走。
穿上最新装，运动鞋要擦亮，别总赖在家，跟我出去逛一逛啊，走极致的路，因我天生不凡，就连心跳呼吸都变得很带感。嘿嘿，街道跑，为什么做不到？嘿嘿，满天跑，快跑前要热身好。非得用我的高科技抓住。看我用高科技的捉妖神器。上半场结束，互换场地。来来来，好棒啊。休息休息，我换个衣服。去吧去吧。真的高冷，你真的是我亲哥，你真的太牛了，你发挥太好了，真是偶像啊你是。啊，我表现得怎么样？你呀、啊，嗯，还行。那你说好的，如果我帮了你，你就会帮我，你不会忘记吧？我这么有诚信的一个人，我会忘记。有什么事儿你说呀。那好，那叫高冷是吧？对啊。你哥哥？对啊。这是我妹妹。你说过好多次了。作为我妹妹的媒人呢，我已经同意她跟你哥哥结婚。你作为你哥哥的媒人，你同不同意她跟我妹妹结婚？你真的太溜了，但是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什么情况？就是你同不同意他们俩结婚？为什么要结婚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？你就说同意就可以了。同意，搞定。哦。啊？谁啊？这男生更衣室，请出去。我是谁？不重要呀、啊，重要的是我们要一起做件事。叫保安了。很快了，我们就拜了堂，入洞房，没了。来，你说什么？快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三拜。神经病啊！你就当帮我个忙嘛，帮完我就消失了。出去。怎么那么小气啊？我们都帮你们打野蛮的篮球了，你帮我一下能怎么样吗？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高冷来了，我们还有机会吗？我们四 F 团从没怕过任何人。对了，团长，他们为什么把雕像放在这儿？离他们的揭幕仪式还有几天。应该只是暂时放在这里。对了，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，团长？就当你们俩在一起，我就
就把你们俩抓住。终于把你搬起来了。喂，跟你说话你没听见吗？信不信我让你们团灭？少说话，打球。光谱给谁看呢？早就不流行这种男主角了。站住！站住！严主任好。我是校长。哦，校长好。慌慌张张干嘛呢？没有，我就随便看看。你这么随便？其实我挺严肃的。里边雕像看见了吗？看见了。好好看好喽。是，别让什么奇奇怪怪的人进来。那我先去忙了，走吧。哎，秦老板，哎，对对对，是我是我是我。哦，雕像的事儿，您放心，没问题，绝对没问题。哎，就等您过来了。哎，您放心吧，啊。哎哎。加油加油，防守，最后二十秒了，加油啊。最后的机会高了，还有十五秒，捡球啊。时间不够了，时间不够了，我一定要帮程耀南赢下这场比赛。东西炸了，这是。没有呼吸了。像火热，每当你想
相拥皆是的眼神看着我，越在乎越不想听你说，我们都变成了什么，我们都不知也不觉得把幸福弄坏了。